被央视点名的《繁花》到底有多狠？仅仅30集的电视剧却用了57首插曲，王家卫到底是花了多少钱买歌呀？一口气带你看完其中最经典的15首，首首都把80、90后杀个片甲不留。当熟悉的旋律响起，你还记得是哪个片段吗？第一首《偷心》，繁花把歌神的这首30年前的老歌推到了各大音乐软件飙升榜榜首，音乐一响，直接把感情戏推向高潮。是谁偷走？第二首《随缘》，温兆伦一出来瞬间回到了那个年代。这都没听过，这就是特难的咯，一名就中。你你我我随缘尘海后，笑笑喊喊想起。第三首费翔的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，当年可是妈妈被严选初代顶流啊。第四首王杰的《安妮》，十年戏骨无人识，一生安妮天下知。第五首王杰的《你是我胸口的痛》，这一段将欲望与克制展现得淋漓尽致。云跟风说，风跟我说。第六首草蜢的《红唇的吻》，魏总的求爱 BGM 太绝了。第七首宝哥的《我的未来不是梦》，第八首《再回首》，音乐响起，眼泪瞬间绷不住了。再回首，背影已远走。再回首。第九首陈百强的《一生何求》，一股淡淡的忧伤，太应景了。冷暖哪可忧？回头多少个秋？寻遍了却偏失去。未盼却在手。第十首黑豹乐队《无地自容》。第十一首赵传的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成龙这段演技太炸裂了，虽戏份不多，但把已婚男人的无奈和心酸刻画得淋漓尽致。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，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鸟。第十二首爱拼才会赢，果然每集都有一个显眼包。最后来三首 Beyond， 不得不说王家卫太有品了，知道80、90后喜欢什么，喜欢你。我可能，王小姐，我相信你能听懂。光辉岁月。钟声响起，归家的信号，在他生命里，仿佛带点希。不再犹豫，